中国科大数位音乐班，第一届个个是人才。五湖四海，各路英雄好汉，齐聚中可后山。天王将士，轮番上阵示范，一招一式拆解给你看。毕生功力200招全传授，学不透留一手。不过作业好像有点多，写个录音报告趋势分析，有时软体令人头痛，有时乐理搞不懂，彼此交流之后就会突破。钟汉老师，你心经已经理，推广数位音乐教育。俊宇老师，钢琴教学创新，弹琴变得更容易。瞬间和弦降加就对了。语义老师，细腻的观察力，总能提出精辟的分析。还有几个同学要报告，很快哦。谈到帅气，莫过于曹老师，剑法进取密写。美丽专业兼具的 Jenny， Next Star 的连串赋予转角真秀，这个学程因为有你变得很有趣，激荡出我们更多的创意。数位音乐浪潮来袭，勇敢向前行，版本升级挂上 VST， 跟旋律和弦进行编曲后置加混音，我们都能一手到底。数位音乐浪潮来袭，思维要创新，广告、电视、电影或戏剧，马上配乐、动机、音效、持续扩充累积，重要的是保有热情。能够在这相遇，真是三生有幸，酸甜苦辣一起经历。只是2个学期，一眼瞬间就过去，天下无不散的宴席。珍重再见，那又哪让？数位音乐浪潮来袭，准备好自己，理论软体样样都学习。尽管毕业各奔东西，随时不忘再精进，扎扎实实累积实力。数位音乐浪潮来袭，要加倍努力，音音软体都日新月异，不断的更新资讯，才能够乘风而起，拯救别人也拯救自己。数位音乐浪潮来袭，莫慌也莫急，因为这一路上还有你，不断的切磋交流学习，彼此常关心，携手朝美好未来前进。美好时光总是过得特别快，我正因为有你才精彩。小心翼翼收藏着点滴，一辈子的回忆，一定不会忘记。期待下次相聚。